有50亿人口生活在这个地球上，每天有无数的人向这个世界报道，也有无数的人因疾病、因衰老而向这个世界告别。到底什么是老化呢？有没有方法使人健康长寿呢？现在科学家为了研究和探讨这件事，不知已努力了多少年，现在已初步接近了它的答案，这是其中之一。太水对生命的神奇功效。现在科学所找到的老化的原因，意料之外的简单，答案就在我们平时吃的饮食里。我们平常吃的食物99%是由碳、氮、氢、氧所构成，其余的1%则是矿物质。矿物质又分为碱性矿物和酸性矿物，碱性矿物消化后产生碱性废物。含较多碱性矿物的食物有海带、生姜、芸豆、菠菜、香蕉、香菇等，酸性矿物消化后产生酸性废物。含较多酸性矿物的食物有米、蛋黄、鸡肉、面粉、猪肉、牛肉等。从这些含较多酸性的食物所产生的废物，就是促使老化并产生成人病的主要原因。平常这些酸性废物会经由小便或汗排出体外，但是还没排出去的废物在血管到处游走，并被排到毛细血管里，逐渐在我们的身体里累积。积满酸性废物处的毛细血管被堵住，细胞无法得到氧和营养，就死亡，不得再生。这就是人们老化的原因。另外，毛细血管因酸性废物而被堵塞的器官，它们的机能也会下降，最后引起可怕的成人病。老化的原因，酸性废物。那么，什么时候酸性废物会累积呢？人体什么时候开始老化？科学家认为，从婴儿断奶起，老化就已开始。胎儿在母亲肚子里的时候，接受母亲营养而成长，这大部分的营养都是碱性矿物，因此胎儿的身体呈碱性。但是由于母亲被胎儿吸收太多的碱性矿物，而使身体快速酸化。此外，母亲在怀孕和生产的过程中，由于碱性矿物的缺乏，导致体质转弱而胃口减低。婴儿到断奶为止，身体是呈碱性的。由于婴儿摄取的食物大部分是酸性的，因此体内也就逐渐累积了很多的酸性废物。这些现象随着婴儿的成长而更加严重。雪上加霜的是，生活在被污染的水和空气以及承受压力的现代人的体内产生比自然代谢更多的酸性废物，从而促使急速老化，承受各种成人病的折磨。如果酸性废物导致老化现象，那么驱除体内酸性废物就是保持长寿和健康的秘密。体内的污染物酸性废物必须从体内去除。中和酸性或碱化体质就是解决问题的妙方。
医生们提倡多吃蔬果也是这个原因。蔬菜里含有中和酸性的碱性，但是蔬菜所含的碱性只是一点而已。要中和体内的酸性，只有吃下大量的蔬菜。另外，多喝派水也是中和身体的一个好方法。在美国治疗癌症的专科医院，透过使病人一天喝下7杯派水而获得相当好的治疗效果。派水里 pH 7.5 的弱碱性中和了癌细胞、酸性废物块，而提高了治疗效果。虽然蔬菜与派水含有极少数的碱性，但是它的效果却足以使我们为此惊异。那么含有更高碱性的派水，它的效果必然更佳。派水如何发挥作用？我们的胃为了消化食物以及杀灭随食物进来的病菌，一直保持在 pH 4以下的酸性。如果我们喝了派水，就使胃里的酸碱值高于4，也就是说使得碱性化。为了维持胃里的酸碱值，从胃壁里分泌的强酸及盐酸，使得酸碱值维持4以下。派水的奥秘就在这个过程里。为了使胃分泌盐酸，要从存放于体内的水、盐及二氧化碳3种分子中，把水的氢和盐结合，产生盐酸，再从胃壁分泌出来，调整酸碱浓度至4以下。就在这时，其余的分子会结合而产生碱性物质重碳酸钠。这重碳酸钠被送到血液里，使血液碱性化，我们的身体自然就碱化了。所以派水不像一般的药物般直接被胃或肠吸收，而是透过间接作用，使得血液里的碱性成分自然提高，因此对身体的碱化起到了积极的作用。尤其是改善孕妇胃口减退的现象，效果十分显著。驱除酸性废物的派水。水是生命的源泉，它是由2个氢原子和1个氧原子所组成。那么派水是什么呢？派水就是指比一般水含更高养分的水，因此喝派水就是吸收比一般水更多的氧。派水的奥秘就在于此。派水被吸收到体内后，可中和累积在体内的酸性废物，这样可使废物中和而溶于血液，然后通过小便或汗自然排出体外。这就是为什么派水被公认有效改善成人病。成人病是由于未排出体外的酸性废物累积在体内，器官四周的细胞被杀灭而形成的。过多酸性废物所造成的成人病可分成3个组别。第一种现象是体内的弱碱性矿物转换成弱酸盐或盐酸物质，而导致骨骼疏松症。第二种现象是强酸或固态化酸性盐导致器官发炎，所引起的疾病与胆固醇、肾结石、痛风等有关。第三种现象是由于盐酸阻塞微血管而导致血液循环不顺畅，
体内各器官不能得到足够的血液，而导致糖尿病、肾病、高血压和多种癌症。癌症，癌是最具代表性的成人病。癌细胞不像一般细胞因酸性废物累积而死亡，反而为了在酸性环境里生存而引起遗传基因突变，并继续蔓延而形成。对于癌细胞的产生有2种学说，一是德国生化学者沃比的缺氧理论，另一个是日本艾哈氏的酸性体质理论。沃比博士的理论指出，在健康的细胞里除去养分，可使该细胞变成癌细胞。他因为以实验证明了该论点而荣获诺贝尔奖。艾哈氏的学说则提及呈弱碱性的健康细胞在累积酸性废物的附近通常会死亡，但是有不惜转变染色体而在酸性环境生存的细胞就是癌的开始。即使动手术割除所有的癌细胞，癌症会再度产生的原因就在于此。酸性环境依旧存在，不想死亡的细胞也依然存在，因此不想得癌症也难。预防癌症的秘诀是要改变染色体，使得在酸性环境顺利死亡，以及常喝派水，以防止酸性废物的累积。糖尿病，酸性废物累积在胰脏会引起糖尿病，因为它导致胰脏的机能下降，难以产生必要的胰岛素。糖尿病的根本原因是酸性废物累积在胰脏里，并阻止它的活动，无法充分发挥其功能，不能产生适当的胰岛素。普通人在40岁以后会产生糖尿病症状，如果一个人在20岁前却没有糖尿病，那么20岁前和40岁后的身体到底有何差异呢？差别在于40岁比20岁的胰脏里废物多了很多。如果年轻时以派水不断地清除废物，糖尿病是可以充分预防的。高血压，高血压是一种常见的疾病，此病症的起因有2个，一是物理性的因素，造成毛细血管堵塞，动脉管内累积了废物，使得血管变窄而出现的症状。为了通过变窄的血管供应必要的血液，血压自然就高得不得了。另外是化学性的原因，由于血液里的固态酸性废物而缺氧，因此需要更多的血液。高血压是因为酸性废物随着血液游走，堆积在血管壁，使得血管变窄或堵塞毛细血管而产生。为了要供应更多的血液，血压自然升高。血压不规律的患者就属于这一类型。低血压，低血压是因为心肌里的钙离子被酸性废物夺走，使得心脏活动受到障碍而产生的成人病。低血压患者如果不间断地喝派水，派水的钙离子会直接被心脏使用，或者解放被体内的酸性盐所夺走的钙离子，使病情因钙离子的活动而恢复正常。肾脏病和肾结石，肾脏病是因为排尿困难而使身体浮肿的成人病。肾脏的作用是剔除血液里的废物，
如果酸性废物累积在肾脏，使它的功能下降，大部分废物就会在血液游走，而产生的现象就是高血压。为了生存，细胞应持续制造废物并排出细胞外，再由血液带走废物或排出体外。但是如果血液太过于酸性化，反而使血液留住废物，从而产生疾病。另外，因肾脏里的弱酸盐固态化而引起的病症叫肾结石。这种病也是因为肾脏里的固态酸性废物吸取血液里的钙和镁，制造强酸盐并堆积在一起而产生的。骨骼疏松症和痛风。骨骼就像钙的银行，如果体内缺钾，骨骼会供应钙；多钾则会把钙存放在骨骼。骨骼是磷和钙的结合物，有了适当的磷和钙，骨骼就会粗壮而健康。如果体内酸性过多，就会从骨骼里一点一点取出钙。从健康的骨骼中取出30%到40%的钙，即使照射 X 光线也不会显现出来。随着年龄的增长，变矮、弯腰的原因就是因为骨骼缺钙。为了控制体内的酸性化，尤其是因为酸性废物聚集在关节处而产生的剧痛和红肿现象，或称之为痛风。如果喝了派水，即使痛风发作也不会那么剧痛，不久后也不会再发作了。患者喝派水能使疼痛逐渐消除，那是因为派水被优先使用而产生的现象。慢性便秘，有很多人因喝派水而解决了便秘的问题。为了探究这到底是心理现象还是化学或者医学事实，韩国国立汉城大学医学系内科教授崔圭完博士于1989年9月21日在《派水与健康及疾病演讲会》发表了实验结果。对患有便秘1年以上的15位患者，男性10人和女性5人所进行的临床试验，结果显示，定期喝派水的12位患者，男性8人和女性4人，在1至2周内每天至少就有一次通便。崔博士的结论是，便秘患者喝派水的前后有明显差异，并且所有人的症状都得到了缓解，患者的自觉症状也有明显的好转。大肠为了顺利通便，要在大肠壁分泌润滑剂。由于大肠过于酸性，使得血液循环不顺畅，润滑剂的分泌不足而造成便秘。压力和头痛。当我们受到压力，体内的酸性会增加。压力有肉体运动而引起的物理压力，与精神疲劳而引起的化学压力。物理压力可透过充分的休息而解除，但是精神压力却不能。事实上，继续施加的压力对我们的身体更加危险。上班族的过劳死，40岁左右的猝死，准备考试的学生所患的头疼等，都是持续性压力所造成的。宿醉。宿醉是指喝酒后，强酸性酒精在肝脏里没有被分解，而在血液里游走，引起口渴和头痛现象。这时喝下里面溶有充分碱性的派水，不但可以中和血液的酸性，并可以使肝脏的活动活泼起来。喝醉酒后的第2天，头脑清醒，并且肠胃舒服。这不是因为派水能解除酒精，
而是它能把因喝酒而酸性化的体质转化为碱性。因此，现代人最大的敌人，成人病的原因就是酸性废物的累积。老化和成人病的自然法则是这样的：第一，我们吃下的食物在细胞内燃烧后，剩下的渣子变成酸性废物。第二，这些酸性废物没有被排出体外，而在血液里游走并固体化，随后逐渐累积在人体的各个部分。这就是我们人类之所以老化的原因。这些固态化酸性废物累积的附近，血液循环不顺畅，体内的各器官不能得到足够的血液与氧而丧失功能，这就是成人病的开始。能把酸性废物中和并排出体外的派水，才是延缓老化和预防疾病的答案。派水可以清除酸性废物和自由基，并可以治疗和预防成人病，这包括癌症、高血压、低血压、糖尿病、肾病等主要疾病，也在骨骼疏松症、痛风、慢性泻肚、便秘、肥胖、头痛、皮肤病、过敏、哮喘等因酸性废物所引起的大部分成人病发挥优异的效果。健康的细胞是碱性的，癌细胞则是酸性的。碱性能中和酸性，在这平凡的原理中，我们找到了健康生命的奥秘。现代医学以派水的方式，具体落实了长寿的秘诀。借助恢复身体酸碱值的均衡，以防止成人病、减慢老化速度的神秘水——派水。在派水里，我们可以看到现代医学所发现的长寿秘诀、健康生命的奥秘。我们每天日常的三餐，胃里的酸度会上升到 pH 4以上，这时从胃壁分泌出 pH 1.5 的胃液，以消化食物并使胃里的酸度恢复到 pH 4。在这个过程所产生的碱性物质重碳酸钠被吸收到血液内，使我们的身体呈碱性。由于这个原因，我们才受促多吃碱性的食物。派水就是一种无极限接近生命体的水，因此喝得越多，越能促进体内碱性物的生成，进而使身体碱性化。所以多喝派水是人类预防疾病和健康长寿的根本。